从昨天开始，日本观光解禁，只有接种三剂疫苗或是离境前72小时 PCR 阴性证明，入境就可以免筛检、免隔离。桃园机场涌现人潮，许多民众迫不及待要去日本玩。而针对台湾国产高端疫苗不在日本许可的名单之内，也有旅宿业者趁机推出全额负担 PCR 费用的方案，来抢攻旅游市场。日本自由行解禁首日，桃园机场出境大厅、报到柜台还有汇兑柜台、保险柜台一早挤满了人潮，许多旅客抢在第一波开放前往日本自由行，各个心情都很兴奋期待，就算是很久没出国的感觉吧，所以就很期待啊。一公布就规划，规划一个礼拜而已。过去还会不会担心啊？还好，因为都有打疫苗啊，然后口罩戴着，就跟可能心情就跟在台湾差不多吧。根据移民署11号预报统计，桃园机场出境6831人，前往日本旅客1177位，占了17.2%。另外，松山机场也有403位出发到日本，共1580位旅客飞往日本。针对打满3剂疫苗就可以到日本自由行，但国产高端不在许可名单内，就有旅宿业者推出11月底前预订东京5天4夜旅宿。方案全额负担3500元 PCR 费用，抢攻旅游市场。将近有100万的这个高端的这些施打的民众，他们这个族群呢，其实大部分都比较年轻，适合东京自由行的这个目标群众。历经2年多的边境管制后，日本终于重新开放自由行与免签证入境，也取消每日入境人数上限，让旅游业感到振奋。不过，针对高端不在日本认可名单中，疫情指挥中心表示，外交部等相关单位已经积极透过多个管道跟日本交涉当中，期待日方能有相关回应。记者詹淑云，桃园报道。